今天跟口罩学姐一起参加婚礼。你的喜糖还挺古风古色的。是啊，你别吃，全都我吃，不想别人从我这拿到一颗。自私也这么可爱。羡慕吗？羡慕死了！我们什么时候结婚？我什么时候能结婚？我们啊，对，我什么时候结婚？好怕他哭，好怕一会不知道怎么哄他。完了，家人们感觉要哭。这男生怎么不太开心的样子啊？紧张啊，一会儿肯定要致辞。我还以为他不想结婚呢。气氛组了，给你花钱，是不是花钱了？两百呢，全程叫好，走吧。好。你怎么替人替人说呢？我愿意。你不是他前任吗？我愿意对你不离不弃，上来就开打，是吧？好好好。刚才抢花球了啊，抢花球了，家人。啊！没想到。他太高了，好浪漫。无关于场地，无关于什么，那份爱就让人觉得很幸福。好，你要去山姆岭大山？不用了，我就算了。我这男的不展示一下我的贤惠。